你可以先聊一下。耐玩的游戏我又来了哦，这集，我觉得我们要先讲这个税金活动比较好哎，好吧，也是可以的。天下宝库有跟你们讲过了吗？我想一下哦。这个里边也看一下啊，什么？等一下，我先想一下我要讲什么。先讲那个好了。对。哎呀，先把这些道具都讲完。另外还有一个是反击。那象棋，我觉得这些东西，我觉得也蛮稀有的，甚至它里面的星盘吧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最近的累出奖哦，累出到55,000的东西，这就主打这个遗忘卷轴，还有这个裂甲碎片。我现在要干嘛呢？OK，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记录，我们可以把他们全部都叫过来。因为我们领地已经越来越大了，真的是很耐玩啊。他那什么点？开始遇到高手了，忘记升等。最后一题是你说什么可以升等？什么可以做一个突破跟制作？这个也是，你就继续进来升。怎么做一个灵灯会啊？哎呦，这是我们的记录吧？等等，蜀国高歌猛进，轻取，这是我的吧？这是我的啊，这是不是我的？不管这是谁的，因为它已经变成我的领地了啊。你看，我们都有新民情了，对不对？奇怪，那聊天室不是本来很多人在聊天吗？现在怎么都可以不见了？这么多新民情，我要怎么解啊？我操！哇塞！太多新民情了吧？有时间。